欢迎收看今天的《大爱人物志》，我是阿明。咱听讲，嫁鸡随鸡，嫁狗随狗。今天就来看一位女子，她如何对先生不离不弃之外，还让好赌爱赌的先生戒赌，甲伊同齐做志工。下面来看照片哈，这就是今天的最佳男女主角啊，陈玉芬师姐、王冲阳师兄，33年前甜蜜的合照。说到了师兄。过去他啊，可是赌性坚强啊，你知道吗？他曾经债台高筑，没钱买古灵魂呢，远走日本打工还债，哪知道债务还清，回到了台湾，一个升股票六合彩大家乐啊，撸算是撸大康啊。想知道陈玉芬除了不离不弃之外，如果走入慈济之外，还把先生戒赌、戒烟、戒酒带入慈济吗？我们来看他们的故事哦。去日本工作，对，有到日本工作，然后去到那边，没要嘛爱要，的建人工是招落去的，但是时候就是负债嘛，啊就是趁钱就是，就紧要打工就是紧趁钱紧寄回来台湾啊。打开尘封的记忆，细数往日漫步过的樱花小径，家庭式烘焙师傅陈玉芬说，讲起来浪漫，但生活却需要实际。和勇气。以前你们住在这边吗？对，就在我们那个烂旗，在我们那个烂旗的那个，啊，这是我们住了，这不是的，这不是啊，萨古拉拉小高狗啦。哦，萨古拉拉小高狗。对啊，哎呀，这个英台小学校，他们读的小学。你儿子女？哎，儿子女儿都读这个小学，他都吸引好好了。虽然有些记忆上的落差，但夫妻俩讲到遭遇大风雪的经验时，脸上都泛起了光彩。因为这里头除了有他们努力打拼的共同记忆，还有着和家人在异乡时彼此拥有的美好。这是我们哦，这个，我们住这间，我这间我们有问多哎，问多几间？以前我们在那边住，那这间就是我们家101-02。那现在这些日本友人还有联络吗？有联络，只有几个吧，有时候都没有了。为了偿还60万赌债，爱赌的王聪阳到日本当起了中国料理的厨师，而跟着先生远赴东瀛的陈玉芬说，当时自己的日文能力就跟今天在做的凤梨酥一样，从做中学，学中绝。奶油就是1800公克，酥油600，蛋12颗。恁做不是真专业的，所以要打打做那做那些。第一次去是有去打工，但是在中国人开的餐厅里面打工，所以就是然后里面有几个日本人，然后慢慢跟他们有拖一点嘛。那时候没得抱怨啊，因为毕竟那笔债那么大，还是要赶快赚回来啊。啊，囡仔个细汉个伫台湾，迄当中真的心里，那时候最苦的，除了赚钱之外，应该是想小孩子是，那时候感觉心里是最苦的。心里头苦，外表却必须装得坚强，像钢铁一般。就算曾经两手空空，没钱买奶粉，陈玉芬还是咬紧牙关撑过，等待另一半戒除赌博的恶习。其实较早家庭比较幸运啦，钱也输遐尼济啊哈，啊，甲做一个无责任的爸爸、无责任的丈夫安尼，还好啦，又把一些债还掉了啊。那我也真的要忏悔，那我要感恩我的师姐，她无怨无悔的跟着我，我们结婚30几年了。跟着我吃那么多苦，希望下辈子有办法再还他，弥补我过去的不是。有了王聪阳在一旁协助清理，陈玉芬做起点心不用再手忙脚乱。她说：“生命转弯靠自己，浪漫的尝试逃不过现实的考验，但是撑过去的总会学到一些宝贵经验。”
人某同心，乌托就变黄金哦。结婚人生活就介轻松啊，娶好某开啊三个天工作，那你先生爱博啊，哈哈，细康无报，大康就艰苦啊。我想玉芬师姐、啊、心情的苦啊，今仔要讲给大家知啦哈。今仔除了那玉芬师姐来以外，你娶你入来做主持妈妈，算你的贵人啦、啊、哈。对，哈、哦，那你杨玉兰。叔姐哈，应该是姑啦哈，要八十岁啊，感恩哦，哈，嘛是咱大爱台头家啦哈。过来是咱两位亲友团哦，一位是咱的房事和气干事啊，张玉环师姐，感恩啊，阿哥咱的哦，你的家母啦，对，我的资深师姐，王黄美朱师姐，感恩感恩哈，今仔日啦，大家啊，和乐融融，安尼算三代同堂啦哈，两母都三代啊啦，讲到跋筊吼，讲实在啊。把教改简单啦，但是要改吼改困难啦。对啊，您头家就是安尼啊。对啊，我本来想说已经没对他无望了，想要放弃他了。你曾经想要放弃他、啊？对啊，所以我就想，好，你行你的行你行你的路，我行我的路。所以想说转一个弯，好，跟着妈妈出来做志工、哦。没想到真的是如上人讲，心转。嗯运就转、嗯，真的，我也没有想到说，因为我的一个心境的转换、嗯，然后也改变了师兄，嗯，这个真的是让我意想不到的事情，对，也让很多人想不到了、嗯、你看，你要让一个人戒毒啊，不简单啊，不简单，更何况他愿意戒毒忏悔，还跟你做慈济，对吧？这人讲阿公婆小欠债啊，真正有道理啊。恁两个人的合作一定是过去性，来结什么缘啊？对啊，啊，如何把恶缘化为善良缘，化为好缘哦？啊，逆增上缘就很重要了。对，你要不给恁娘进前听讲，你就开始滴播啊。对，就是有耳闻。那你还嫁他？所以讲哦，人古早讲哦，愈嫁愈串掉啊。然后我们那时候很直啊，我嘛约结婚之前有跟他约法三章，说、哦、你遐爱播，但是哦，我就讨厌人跋筊。哎，啊，伊讲伊会改。像你安尼一女会应该三百人排队要六年才对啊。啊、你算了算算就一样所以说、哦、就是要说这个好像因缘听注定刚才前世人就欠他刚才好像就是要注定要跟着他那种感觉这样别人啊，咱人家说追求我就不会无动于衷、嗯、啊，那感觉他就比较有这样、嗯、对啊好不好你怎么知道你早上要嫁这位少年家啊有啦他回来有说啦啊你没跟他说哦啊他也吵去问到嗯啊，我是讲，我有问伊啦，伊讲伊嘛，因我唔免问，我就知影讲吼，做餐厅的人吼，大部分拢会跋啦。伊多自在啊！哎，做餐厅伊中昼休困，拢嘛大家会跋，迄耳孔就捌听到啊。哦，我就无啥赞成。啊，无啥赞成，因都反正啊，想尽办法，反正就是爱掉啊啦。就是讲。因也听袂落，啊，反正就是啊，这嘛因缘啦。所以因来提亲的时阵、啊，我有一句话甲因讲。你讲安怎？我讲吼、哦，唔通吼，一个爱游山玩水，啊，一个要吼、哦、跳舞唱歌。来，安尼，啥人游山玩水啊？唔是啦，我是讲譬如啦。哦，譬如。啊，你若准一个要安尼，一个要安尼，你袂下啦、嗯。了解。阮是。真正当的家庭啦，阮查某囝是真迄落，我家己囝我去知影。啊，我是无爱讲，你迄落安尼，我是无爱讲吼。就无法度啊。啊，所以呢，我用一句话甲伊讲，嗯，伊应该嘛听有嘛。听有是听有啦。哦。啊，就无听一遍啦。嗯。啊，所以吼，尾啊，从安尼，因都爱就好啊。反正吼，啊，家己接风嘛，吼。所以讲，唔管是这個。吃过偌济苦，甚至到日本去啊！阿公婆坐了两个细汉囡仔伫遐拍拼吼，苦把人吃完啊！头啊，我甲出啊，头啊要去我甲出。安尼哦，要嫁你几年就对啦。几啊年哦？所以讲你看，我嘛，你都囡仔的囡仔的这个阿妈娶孙哦，这个就我嘛是我家己出啦。一个人离乡背井啊，跟着先生去啊，你看师姐带了当时的笔记呢。伊迄阵讲你干讲日本话啊？简单的一半句啊，啊你啊多少？简单的两两三句啊。啊，这位太太的大姨妈，红包哇，红利吉哇，哦嗨哟。简单的问候。你看，他就是这样子一字一句的学啦。对。啊，后来囡仔带去了，听讲为了要生活吼，真俭啊。
对，嘿啦，迄阵有欠啦，欠啦，啊欠，阮查某囝伊就甲我讲，伊钱拢要寄转来安尼啦，安尼吼，嘿。迄阵无钱买牛奶，问恁头家到底知影唔知啦？伊知啊。啊，继续播。那时候已经在台高准，伊当唔敢播，但是现出门都无钱啊，啊嘛无钱，他买牛奶，因为妈妈知道刚生老二的时阵吼，我同他做过来，也阁拢买牛牛箱，迄当还没有爆发讲伊外口欠我侪钱。伊迄当我牛奶粉拢买几箱的，啊妈妈就想讲奇怪，啊奈牛奶粉都用完，叫你去买牛奶粉拢无够去买，掺一罐都无买，等现都已经见底啊，你阁无买等来安尼。阿母，我甲你讲歹势。后来妈妈就去买牛奶粉回来给我。哎，迄阵哦，真的哭笑不得啦。嗯，唔过好加载啦吼，命不该绝啦。人讲一支草一点路，天无绝人之路啦。反正有危机就有转机，虽然进入歹产是万后当啊，过头歹样一世人，但是真正感恩主者，互因阿公婆找到新的桃花源哦。啊，要感恩的就是伊的阿母啊。为什么呢？因为阿母是咱大爱抬头的环保志工哦，做环保如何和先生改变呢？其实其中都有故事啦，咱先来看影片，等下再讲。哎，坐下来，等一下坐啊。啊，七楼刚开啊！你上刚有做？我做啊，我做。我是还无全职啊，我加加还佫打工啊。我们都还不算全职啦。啊，等啦，今年迄落了啊，应该差不多的时候，佫过几年啊。小孩子的事情也都完成了，我有做全职啊。夫妻俩在陈玉芬的母亲帮人修改衣裤的店面做回收。陈玉芬说，自己也是回到台湾后才跟着妈妈的脚步投入环保，也学习心境的调整。为妈妈做开始的啊，哦，对啊，你今仔去迄个树下呀？我今仔去树下，啊，这嘛是拄仔才提来啊，这人拄仔才提来啊。他拄仔才搬过呢。拄仔伊这个师姐才提来。啊，妈妈的。当初的苦口婆心一直想要牵引我入这个佛门，然后参加这个志工，才会造就我现在看开很多事情。你姐姐，你都二十多了，你不要笑啦，苦命啊，菜过命啦，我听讲，啊对啦，阮这苦过啊，命生苦过啊，囝，我甲伊叫过几只几万呢，可伊今嘛才一百几年尔，我恐怕做滴要二十年啊。哎，咱变侪人啊啦，甲以前拢无共啊啦，较差吼。啊，所以吼，就是安尼做起啦。啊，然后他们来载环保，拢爱载两三盖、两三趟的车子。以前呐，啊，现在都没有，都是塑胶袋，那纸箱都没有。因为妈妈的影响，陈玉芬转念做志工。用前脚走后脚放这句话自我提醒，更因而把好赌的王聪阳从赌场渡到慈济的道场，发挥所长加入香积志工的行列。我因为我是厨师嘛，那他我刚好公休的时候，他问我说啊，明天你公休、哦、我说对啊，明天我休息啊。那我们香积哦，我们有大活动，要煮两三千个便当啦、啊，还有里面吃了几百个，希望你来帮忙啊！我说好啊，我一口就答应他。结果我问他，那一天多少钱？他说没有钱的啦。我说没有钱，我不要，我不去。结果师姐早上很早就走了，那我就等他离开了以后，我也没有再睡了，打电话给朋友，你看看哪边有卡了，打麻将，结果。输了一百万块，自己在忏悔说：“啊，没在啦，来去做义工，免输遐多钱。”千金难买早知道，现在的王宗阳借习气守世界，跟着妻子参与读书会、做访视，这样的改变让带着大家比手语的陈玉芬内心十分欣慰。进来慈济以后。就是有听上人的法，要前脚走后脚放，对我的身心灵，我的心结最有帮助，把我的心结都打开了。比如
对师兄的怨怼跟执着都已经比较容易放下。进来做志工，跟着师姐他们去看房事，很多我们的房事个案哈，家庭里面也是因为家里有了喝酒啦、赌博啊，哈，才会让自己的生活陷入困境。咱以前嘛是安尼过来，自己以前跳脱不出来的时候，那个心境我会有感同身受。用同理心感受个案，也用个案鼓励个案。陈玉芬回想母亲给自己的爱，她说：“当自己内心感到幸福时，就能从手心向上变成手心向下的人。”现在她就要把妈妈的这份爱传递出去。在此际啊，真的可以脱胎换骨啊，哈，转苦为乐。因为你付出了，看看别人，想想自己嘛。对，普天下还有很多比我们更苦的人。对，所以咱即摆有健康的身体，都应该多多付出啦。哦，起头真正感恩阿母啊，甲你讲唔知几啊年啊，你都有听，没有懂。这边听，这边出，我知，听到。无啦，伊有这个压力，伊行未出来，我嘛了解啦。经济上的经济上的压力呀，不是爱到因人，互伊压力较济啊。啊，钱害完就无代志啊，没代志钱啦。就是说，没有盯着他，又怕又走错了。我知影啦，我知影伊的考虑。了解，所以你就想办法要家己多啊，但是就因缘啊未到。嘿啦，啊好佳哉吼，这个我上感恩就是吼，上人做这个大苦餐哦。嘿。哦，互阮报警，我就足欢喜的。了解。因为安怎呢？阮搭遮侪位送袂来。哦，对啦。你看我好有头壳，巧遇事头壳去。哦，我都逐工去了，足欢喜。阿母啊，即摆除了恭喜咱环保志工啊，他的手很巧嘛，因为他会帮人家修改衣服，会做采访，所以嘛是咱的巧遇志工啊。哦，比较有够会晓安尼才是好。了解，所以讲初当的你人做啊，幼路你嘛人做，啊，唔然你要做嘛，招查囡仔就要做，对吧？好，唔管看到先生愿意改，唔管改婚改照，改婚改照。该饮酒吼，真正愈来愈的清楚咱的慈济人啊。对，所以经过培训受证了，当然嘛爱做主持的代志啊。今仔是为啥无来？当然不是讲来，惊讲阿明啊该考试吼，该安尼糟蹋啦，就唔是啦吼。所以我讲你大病是歹势吼，啊都、就是哦笑归笑归讲啊，主要是今仔是告别式祝念，去头盖济啦，无都来啦。对啦，对，他有请，之前就答应人家的。好啦，无要紧吼，啊，不过咱请咱的房事干事哦，玉环师也来见证一下。阿公婆，我即摆当在做房事啊。对，那师兄，冲阳师兄有一套。有一次我们去看一对男女朋友，是聋哑人士，都不会讲话。嗯。那来我们的园区求助。嗯。那我接到园区的讯息以后去，那就是。都不会，我们也不会讲话，也不会比手语啊。那冲阳师兄就引导那一对年轻朋友，把他的来龙去脉、身世背景都讲得很清楚。有时候秒化啦。他就一边用笔一边用写，边写边笔，那引导那对年轻朋友了解了解了解，他就是会换一个。角度方式啦吼，你讲直接怪挥当然挥无，咱不要避嘛。对对对。点点，给给咧，谢谢啦，感恩啦吼。对对对对对。我爱你安尼俩。对。啊，但是讲不能秀下出来都无问题啊。对。但是他很主动，会这样子跟人家沟通。就他本性很好。对。对，只是过去陷在漩涡里面而已。是把他给救起来了，伊就会当去救其他含伫这个拘禁内底的人啊。对对。就像您这个也曾经啊，你辅导过个案啊。对，那个玉芬师姐也曾经辅导一个很成功的个案，嗯，那个妈妈是那个肿瘤，然后单亲妈妈带三个小孩，那玉芬师姐就把小孩带去我们园区参加慈少。哦，对，那也让这个家庭这个小孩子顺利的找到打工的工作。哎呦，嗯，就让他可以自力更生，又有慈济人的爱跟陪伴，对，让他觉得说好温暖啊，对，对，人间有爱，对，哦，所以你的过去的苦卖过好，其他人家丢啊，对啊，你苦总是会走出来的啦，嗯，就是要想办法怎样把这个苦，嗯，拖出
走出这个苦。嗯，有你的祝福，没有过不去的苦，对吧？民有民家这摆啊，满面春风啊，阿母嘛同款啊，免阁遐低头擦眼泪啊，因为这摆囝仔变好，查囡仔愈来愈有笑面哦。重要的是啊，先生嘛愿意吼改变啊，不过我跟你报告。接下来看了这段影片、啊、不是先生忏悔哦，而是说师姐的改变。你来看看，我罗老日回家，他绝对不睡觉的，他等到天亮，他等，他就坐在这个椅子上。我在早上五六点回来，他就等，李宅堂就等来，今晚几点？那时候我们实在看他要等，整个晚上都没有睡。第二天我又去赌，他还是照样在等，真的等到他到最后他忍受不了，他把好东西甩了，是拿了杯子丢你。以前真的很后悔啊，某些我吃醋他都不找我了，因为他现在他知道我也都改，全部都改掉了嘛，我也不会去做坏事，我都是做实际。哪边有住店的，我跑去了。只要有电话来，我知道了，我就去。所以改变别人之前，还是先改变自己的。自己改变之后，就可以度化别人嘛，哈。对。先生今天没来啦。嗯，不过我想你应该有蛮多话想跟他讲的吧？我也很感恩他在进入慈济这样子的改变，让我很得到心安。嗯。然后希望他能够再更精进。好、哦，更精进啊。也当够，因为他现在没有在上班嘛，如果可以做全职的志工，那是最好。哎、嗯、呀、啊，所以你这一步拢还晚啊，还晚啊！啊，你你 Seven Eleven 打工嘛是，一礼拜四工尔嘛，拜六礼拜无做啦，因为有在做志工啊。对，礼拜天因为都要带慈少啊，有初阶、进阶都要带，所以就礼拜天跟礼拜一都空出来。世间在加减爱谈爱做所做所谓个做主者，当然爱一寡所谓啊，食家己个做正人个代志嘛吼。阿孙兄，你着希望讲伊当专职的对啊，你要改成就啦。希望他能够做全职的志工最好啦。啊，希望我们的师兄有听到啦吼、哦，希望有听到啦吼、哦。啊，两个后生查某囝嘛，拢阿未成家立业嘛，还没有。你对他们也有很大的期许啊？最大的期许就是希望他们也能跟着爸爸妈妈一起做慈济、哦、这是我最大的愿望、啊 okay. 对呀、啊、因为进入慈济你才会有真心真念、嗯、不管你遇到任何事、嗯哦、你才有办法自己解自己的困惑、嗯、有佛法才有办法、嗯啊、佛法怎么来动呢都要精进啊、哦、对在自己要多闻佛多听啊多看、嗯、啊多做的心法阿嬷同款啦，吼、啊，做环保啊！我都甲伊讲，有符合，有符合都有办法啦。你干那呢？弟弟迄落，你无想，毋是办法啦。吼、哦，啊，登上这个慈航啊，当一个做主者嘛，吼、哦。好，阿嬷，阿甲你感恩哦，吼、哦，你即摆厝下头一个店啊，做环保啊，扶持大爱台，今仔你着加看一下吼，迄壁啦、迄灯啦，吼，拢你寄回啦。无啦，迄咱不算啥啦。嘛，感恩咱两位亲友团啦，吼，希望大家啊。当作做主者，后遗相就形形色色。感恩您哦，谢谢。感恩。